常副總，你也加班啊？对呀，发布会马上就要召開了，這兩天都在加班。你也是在忙這個？啊，我剛來，對很多都不熟悉，希望自己能幫得上忙。別太晚了，這個點兒女孩子一個人走路不安全，早點回去吧。再說了，咱們的顧總可不會因為你加班就給你加班費呀！啊。好的，那您先回去，等我這點忙完，我就回家。怎么办？我应该怎么才能赶走那个南宫琉璃呢？就算是让顾其生每天尽量早点回家，好像也起不到多大的作用吧。那个南宫琉璃是什么人呢？为什么贺锦熙一定要让我赶走他呢？经理，这次发布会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这么卑微呀？这次发布会圆满成功！太好了！没有白费。咱们啊，这段时间的功夫都没有白费。我们倒还好，倒是南宫这几天一直忙着辛苦加班呢。哎呦，可不是嘛！南宫工作能力这么强，长得还这么漂亮，这次人事啊可算是慧眼识珠，给咱们找到个这么好的。这次发布会的成功，南宫居功至伟，恭喜恭喜！经理、王姐、李姐，你们都別誇我，這次功勞不是我自己的，是大家的。好了好了，我聽常副總說，這次發布會成功之後，他會跟顧總商量商量，咱們全面調薪。哎呦，可算了吧，誰知道顧總怎麼想的呀？我聽說人事可提過好幾次了，從來沒成功過。那